全球穆斯林庆祝开斋节，马来西亚甲洞大爱幼儿园的孩子也换上了马来传统服装，也和马来同胞一样用手吃饭，借此学习尊重多元文化。马来西亚甲洞大爱幼儿园的礼堂现场五彩缤纷，师生一同换上马来传统服装庆祝开斋节。用马来人的方式互相问好，老师现场示范，让孩子学习马来友族同胞的习俗。年幼孩子听马来文似懂非懂，老师双语讲解，希望孩子了解异族文化，能培养尊重心。因为是祖籍文读的，大家要用右手来吃。马来粽、竹筒饭都是马来友族的传统食物，孩子们席地而坐，学习马来人用手吃饭。我们呢要用三只手指抓一点点。生活在多元种族的国家，孩子学习接受不同文化，能促进种族之间的和谐相处。大爱新闻邱婉静、林志勇，马来西亚报道。